哎，维度，你知道现在 AI 很流行吗？没错 ，AI 是什么？人工智慧嘛，哈，现在人工智慧可以取代很多一些比较 boring 的工作了，是，所以你不要太紧张，平常还是要多读点书，不然被 AI 所取代哦，哈，其实你知道吗？现在健康 2.0 也跟 AI 结合咯，所以意思就是说，以后我们不用进棚录影也可以领钱吗？啊，不是这个意思，没有这么轻松了哈，所以我们健康 2.0 有出个 APP 嘛，是，里面有个叫做 AI 小助理的东西哦，比如说你现在下载我们健康 2.0 的 APP， 最底下有个健康的那个健康的 AI 小助理，哦，有了，右上角的 AI， 你点进去。比如说最近很流行的东西叫做预防流感，因为最近流感很夯嘛，是你打进去预防流感，它就会跳出来哦，一些预防流感的方法，甚至还有影片哦。其实不只是流感哦，还有头痛啊，或是你现在睡觉睡到一半睡不着、失眠，你也可以通通都问他了哦。那怎样下载我们这个健康联 APP 呢？赶快扫描荧幕上面的 QR code， 或是直接搜寻健康联 APP 哦，就马上可以下载我们的 APP， 使用这个 AI 小助理解决你很多健康方面的问题哦。